是从这里解开，感受着呼吸越变越暖，安静到澎湃，奇迹般的力量，想拥抱你的心跳，牵你双手，看世界那么缤纷，等你探索。当生命有了不完，期盼未来，换我迫不及待，要在你生命中陪伴。老公，我怀孕才50多天，我是又累又困的。你说那些孕妇，怀孕那么长时间是怎么熬过来的？从怀孕到生只是第一个阶段，后面的路还长着呢。我现在已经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我只想把我的宝宝平安顺利的生下来。你看什么文献呢？又要出书啦？没，随便翻翻。哎呀，这个陈平也是可怜，他之前2个孩子都生下来了，又莫名其妙的没了，他心里得多难受啊！他这个孩子要再有什么问题，你不用说他了，连我都要难过死了。不行，明天我一定要说服他们去做夫妻基因检测。对，你怎么都不关心呢？你不想救那个孩子吗？喂，别胡思乱想了，快睡觉。宝宝，妈妈一定要救活那个孩子。是这儿不？就这儿特酸。再忍忍，很快就卸货了。老公，刚才黄主任来查房，咱没跟人说实话，我心里特害怕，是不是应该把所有情况都告诉人家呀？还有他们说的那个基因检测，咱们是不是也应该做一个？这事儿我跟妈商量过了，但前2次孩子出生的时候，评分检查都很高。如果说孩子有问题，不可能检查不出来。那如果你跟医生说你流过产，医生肯定会说你本来就习惯性流产，到时候孩子有问题，他们都会推到你身上。你忘了上次妈为什么会闹？不就是因为医生一口咬定你习惯性流产，孩子本来就保不住。那这不是生计吗？咱们花了那么多钱，在城里住了几个月，不就是因为相信生计吗？那你来都来了，你还不跟大夫说实话，那不等于白来了？说得好。这是我们家里的事儿，自己的命运要自己掌握。有些人干坏事呢，总喜欢把家庭摆在前面，比如说压迫女人啊、家暴啊，都说这是自己家的事儿。但是要家里人出了事儿呢，就把责任都推到外面。这医生有错，医院也有错，自己的问题都视而不见，真是天大地大。你们这种人最大。我说不过你。那如果都像你这样，有家和没家一样，有老公和没老公一样，那社会会变成什么样子？社会会更好啊。东西取来了吗？啊，取来了。项目进展的怎么样了？还算顺利吧，就是今天没去，他们几个老板有点不太高兴，就说他们公司的高层都来了，我们只去了中层，对他们有点不太尊重。你没有告诉他们我正在住院吗？我说了，但是他们只是嘴上答应，一到开会谈判的时候，那漫天要价，狮子大张口，最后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董事长亲自出面
这个事情才能稍微好一点。行了，没什么事儿，你回去吧。朝那边走。今天感觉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我也感觉挺好的，就腰特酸。啊，没事儿，医生一会儿会过来看，我先给你量下体温。正常。你正常啊，那你们就先休息啊。你这是什么呀？胰岛素啊？不是，不会是海洛因吧？别瞎说，这是催产素。啊？你自己给自己打催产素，这不行。我要是再在这儿待上个3、4天呀，这工作发动了还好，要是不发动，到头来他们还是要给我打这个，纯属浪费时间。我从私立医院那边搞了搞，我先给自己打上，等着发动了，他们就必须要给我接生。你这样会不会有危险呀？剂量那边说得很清楚，不会有危险。看见没？这就叫做自己的命运自己掌握。他是疯子，你可别学他。来，这给我的该不会是假药吧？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？还没动静啊？没有，这个混蛋肯定怕出事给我的是假药。你不是认识那个主任吗？要不再去找找他？我老公跟田主任是朋友，哎，可是那个田主任让我听一线医生的。所以，你真的是有老公的啊？当然有啦，那他怎么从来不来啊？我这么健康不需要他陪。我们俩结婚的时候就约法三章，不能因为家庭的琐事儿影响到事业的发展。我住院这2天，他的公司刚好被并购，价格非常好。这个时候如果他陪我的话，不去谈判，一定会错过最佳时期。要互相理解、互相支持，这才是双赢的婚姻关系。你们这种传统的婚姻关系不适合我。可是这也不是家庭琐事儿啊，这可是生孩子。生孩子怎么啦？哎呦，好疼啊！你发动了！哎呀，不行，好疼！我给你叫医生啊！怎么了？他肚子疼，终于发动了吗？来，小心。他自己打了催产素。你别说，不是你说的要跟大夫说实话吗？催产素你哪来的？说是私立医院弄的。胡闹！你什么时候跟医生说实话呀？哎呀！姐，慢点啊，小心，放平啊。去手术室。疼死我了！宝宝，你怎么现在就来了？妈妈还没跟大夫说实话呢。不要剖腹产，我要顺产！你宫缩过度已经导致先兆子宫破裂，不可能顺产。不可能，我是按剂量打
谁告诉你催产素是肌肉注射了？你简直是疯了！你现在的情况必须立刻做手术。你老公已经签了手术同意书，现在给你麻醉。使劲儿啊，使劲儿！哎，使劲儿，呼吸，利用你的宫缩，要有规律的使劲儿啊！没事的啊，咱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使劲儿！使劲儿！不顺产，医生可千万不能顺产啊，孩子会被急死的。我们产房规定只能进1位家属，麻烦跟阿姨说一下，让她在外面等吧。妈，快出去吧，别在这闹了。儿子，你跟医生说，真的不能顺产了。这次孩子要是再活不成，我这把老骨头也活不成了。哎呀，没事没事。对不起，大夫，我婆婆她太焦虑了。一般呢，胎儿在良好的状态下，您又是顺产，是不需要新生儿医生在的。但是我是看到你们太担心了，我就把我老公给叫过来了。你放心，他救活过很多孩子，肯定会全力救你们孩子的。我们再来一次好吗？怎么了？是太疼了吗？你不要把力气浪费在哭上啊！吴医生，对不起，你人那么好，你一心想救我的孩子。其实我不光生过2个孩子没了，我还流产过2个孩子，我都没告诉你。如果是基因疾病，那恐怕不止夭折2个，经常流产也是有可能的。老公，我知道了，我让他们把保温枪送过来。好，出来了啊！别担心，3天2晚发。医生，怎么样了？恭喜你啊，是个儿子，3200克。现在呢，我们怀疑他有应激基因疾病的可能，所以要把他送去新生儿科观察一下。没必要吧？不哭得好好的吗？什么叫没必要？就是因为你之前不肯做基因检测，让你老婆受了一次又一次的罪。现在我说什么就是什么，你给我闭嘴！走。大夫，我求求你，你救救我的孩子！老婆，你醒了。孩子怎么样了？我真怕你醒来，第一句话就问公司怎么样。放心吧，孩子很好，长得很结实。我又不是不爱孩子。公司，你们董事长打电话给我了，他说先让副总主持你的工作，让你安心养病。那家伙，就是他盯着那个位置，努力了快1年，位置还是没了。不过你们董事长还说，等你出院了，再坐好月子，身体康复了，就派你去开拓海外市场。你不是一直想去海外工作吗？真的？真的。他说这个位子一直给你留着，让你放宽心。那你怎么办呀？我跟你一起去啊。姑子现在不是已经卖了吗？我现在有的是时间。如果你觉得追求事业是你最大的幸福，我也想过了，我愿意在家带孩子，哪怕就当个软饭男。不过，到时候干得不好，你可别嫌弃我。我可以喂孩子吗？医生说，现在孩子不能母乳。老婆，还有个很糟的情况，我必须得告诉你。由于你使用催产素剂量过大，子宫收缩剧烈，导致破裂，出血比较严重，
医生为了保住你的命，不得不把你子宫给切了，所以还要打很长一段时间抗生素，防止感染。没关系的，老婆，我们有这一个孩子就足够了，你不要难过，啊。我还是辞职吧，要不是我太要强，孩子也不吃鱼，连母乳都吃不上。我太对不起咱们孩子了。好了好了，先不讨论这个，我们明天聊一聊。等你养好了再说啊。想摸摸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好可爱呀！黄梦腾的是不是多虑了？多健康啊！现在才12个小时，如果孩子真的有印记基因的问题，按照我查到的资料，还有出生后1周夭折。好了，这有我呢，你快回去吧。我不想回去，我回去都是陈平的眼泪在我脑里面。你就算在这儿，也不能待多长时间，还不如回去。走吧。那我在外面等着吧。没有这个必要，而且你跟孩子待的时间越长，一旦发生情况，你就会越伤心。快走吧，你再不走，我就要保安轰你了啊！呼吸窘迫，得立即抢救，你快出去。心跳、呼吸减弱，立即抢救。胸按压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插管，打开静脉。1、2、3。肾上腺素。肾上腺素注射完毕。对呀，先压。生命体征消失，宣告死亡。妇科那边的情况就是这些了。产科那边呢，有3台剖宫产手术，其中1台是催产素导致的宫缩过度，子宫破裂，产后失血，最后剖宫失败，实行了子宫切除术。这个我知道，产妇自己从私立医院里搞来的催产素，然后因为注射不当导致了子宫破裂。管床医生是谁？是我。如果管床医生感觉到孕妇有强烈的催产意愿的话，就应该进一步的沟通，更细致的沟通。如果再细致一点，对孕妇的性格和情绪了解的更多一些的话，这种事情是可以避免的，引以为戒吧。是。黄主任，接着说。其他2台呢，剖宫产正常，顺产那边有10个，有9个胎儿是正常。那另外一个呢？另外一个呢，曾经有过2个胎儿都是在出生以后12个小时之内夭折了。这个产妇也承认自己曾经有过2次流产，我们怀疑是印记基因的疾病。2夫妻呢已经答应会做基因检测，新生儿科那边也在进行尸检，这个报告会在3、4天之内出来吧？这个事吴医生跟我沟通过，从医学的角度上讲，我们的处理是没有问题的。吴医生的判断也很及时，只可惜家属没有重视起来。我做的还不够好，如果我提前说服家属让他们做基因检测的话，可能你还是救不了，别自责了。如果怀孕前就进行阻断，说不定还能避免这场悲剧，但现在不可能了。聪瑞，作为一名医生，尤其是妇产科医生，我们要记住一点：成功不必欣喜，失败也要尊重。我们能做的就是
尽自己最大的努力，明白吗？黄主任说的没错，这次吴医生表现得非常好，工作也非常的细致。作为奖励，明天我将进行院内第1例艾滋病孕妇分娩手术，你来做我助手吧。好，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他能力不够，我怕他做不好。我能做好，不能去。这次机会好，我一定要去。杜迪，你是不是也想要这次机会啊？行了，你们俩一起去吧。不是，田主任。今天就到这儿吧，散会。可以去，田主任呢？哎，你干什么你啊？你太过分了吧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这么生气干什么？你知不知道，我给田主任翻译了1个月的资料，才得到的这次机会。这台手术需要2个助手，你上了，相当于我下了，明白了吗？这个我真的不知道。那我去找田主任，让你替换掉吴聪瑞，反正他不适合去。你是不是疯了？为了这份工作丧心病狂了是吧？这个机会是田主任奖励吴聪瑞的，你就不能不上让我上吗？不行。我真是没想到，我原来以为你只是鄙视爱情，没想到你如此漠视友情。对了，你也没有什么亲情，你这样6亲不认，你不怕孤独终老，天打雷劈吗？李军霄，我昨天想要跟你聊，是因为有那么一瞬间，我觉得我们或许可以通过沟通，让2个人互相理解、互相扶持。但现在我发现我错了，我不希望让吴聪瑞参加这台手术，是因为她怀孕了。她没有告诉大家，我怎么可能让一个孕妇参加这么危险的手术？我在你眼里就这么不堪的一个人是吗？喂，姐，我跟杜迪分手了。走吧，咱们回家。咱们离婚吧。你不要胡闹了，离什么婚啊？快回家吧。我没胡闹，我不想再生了，我也不想让你为难，干脆离婚，我觉得对大家都好。咱们不生了。如果老天非让咱们基因不好，生不出健康的孩子，那就不要孩子了。咱们俩相依为命过一辈子也挺好。可是妈她……我不会听她。我也40岁了，要做个有担当的男人。老公，但是我想生一个孩子，咱们俩感情那么好，要是有个孩子，咱们得多幸福呀！为啥老天爷非让咱俩基因不合呢？也别这么大思想负担，我想明白了，有你就够了。等我退休了，咱们就出去旅游。不是一直想去云南和新疆这些地方玩玩吗？到时候我领你玩个遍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吴医生，你没事儿？别哭了。如果结果出来了，我第一时间会拿过来给你的。林大夫，要我们真的是那个什么应激基因疾病的话，我是不是这辈子都不能生孩子了？
印记基因疾病呢，是一种叫沙夫样的综合症，这是一种印记基因致病性变异的罕见病。不过目前我们还只是怀疑是印记基因疾病，并不能确定你们就是这样的问题。因为易经基因疾病是需要很复杂的诊断过程，就算真的不幸确诊了，其实你们也不用过度担心的。因为2016年上海有一个确诊病例，专家是通过胚胎植入前遗传学检测技术阻断了这种疾病。真的能阻断？等到确诊结果出来了，如果你们还想生的话，田主任会约这方面的专家给你们会诊的。我相信下一个宝宝一定是非常健康的。我们不生了，宝宝，我不想再让你受罪了。老公，我怀孕这么多次，不全是为了妈生的，我真的是想要一个咱俩自己的孩子。咱们再努力一次吧，我保证，我一定好好锻炼身体，变得像袁雅那样又强大又强壮，行吗？哎，记住，千万要带好防护用具，不要沾血，待会一有问题先往退。开什么玩笑？出现什么问题，我当然要往前冲了，这是医生的本能啊！我就是要提醒你，千万要抑制住你的本能，为了孩子。好，我知道了。病人比较特殊，艾滋病4期，而且他的肺部。呼吸科的大主任、外科大主任，还有妇产科的大主任，动用了3个主任，这阵仗可是不小啊！艾滋病4期，严重疾病期间，重度肺感染，产妇能不能活着出去都不知道呢。你待会儿记住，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先往后退。行了，知道了。快来，准备好。今次咱们难得的机会。麻醉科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儿科准备好抢救新生儿，手术开始。手术时间8点57。这个患者知道自己是艾滋病，怀孕后硬是没有做产检，东躲西藏的，一直到高烧不退才来看急诊。本来应该直接转到传染病院的，但是情况危急，稳定生命体征后就要立即进行手术。妊娠和面艾滋，怀孕早期孕妇就要服用阻断药物，分娩过程中技术难度并不高，跟普通的剖宫产一样，但是她艾滋病已经4期了，现在她有严重的细菌性肺炎。呼吸科、外科、麻醉科联合会诊后，决定做这次手术。你们也看到，2个大主任都在这儿。手术过程中发生什么很难预料，你们一定要注意隔离。给他吸血，然后插管。主任，根笔齐补完，血压下降很快。怀疑你自身的肌肉轴侵犯，导致大血管出血，开胸吧。小心！杜弟，你在干什么？她怀孕了。
事了，出血量不大，清宫已经结束了。啊，黄主任，我发现从日先天以后再怀孕都好了，除非在孕期。你别走。孕期也要长期卧床。哎，这个让我给你。给他一点时间吧，毕竟想要孩子想了这么久，一下子接受不了。他的身体没什么大事，黄主任亲自给他清的宫，虽然出了一点血，但是在正常范围之内，估计明天就出院了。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从人也应该能理解吧？他现在的状况一定要好好休息。放心吧。他妈妈已经买了全套坐月子的物品，估计会狠狠让他休息一下。好，那你好好照顾他。宋人，我知道你很难过，但作为医生，尤其是妇产科的医生，你应该知道，一个孩子流产是有很多原因造成的。如果是个健康的胚胎，不可能因为肚脐推那一下就流产，对不对？你什么意思？你的意思，我的孩子没了是因为不健康？流产有时候也是一种物竞天择的现象，母体会选择淘汰有染色体异常的孩子。冯远航，我们的孩子没了，原本8个月以后我们就能见到他，可是现在他没了，你怎么能这么冷静？冯蕊，别难过，我们是医生，冷静客观是医生应该具备的特质。我是医生，但我首先更是一个妈妈。难道医生就不是人了吗？喂，好，我知道了。有个新生儿感染了，我必须马上过去。你先休息一会儿，有什么事儿叫护士啊。老公，你不管我了吗？你先休息一会儿，忙完就过来看你，好不好？你好啊。你真的不管我了吗？你不管我了吗？生日快乐，我的宝贝大闺蜜。我也知道不能全怪徒弟，可是我的孩子没了，我又能怪谁呢？小虎啊，拜拜。快！大主人查房，1周就1次，千万别出岔子啊！把这些全部收起
班表呢？小心！故意的。为了往上爬，连自己最好的朋友都害。我还以为这种很多的情节都是瞎编的呢。几年没回医院，竞争这么激烈。常废话，还好啊，把这恢复完就回去了。你们两个都是实习医生，在医院里要懂得互帮互助，太自私的话只会成为过街老鼠。怎么样？疼了1天了，才开了1指。很正常，先观察一下。如果产程过长的话，可以加点催产素。行，我再等等。这个脐带绕颈2周，刚有宫缩，胎心就不稳，需要做剖宫手术。这个病房你管？行，你管我就不用多问了。做好吃的。主任来查房了。主任呢？医生。这间病房基本上都是有剖宫产史的孕产妇，情况都不太一样。具体什么情况？37床，做完手术3天，腹部脂肪过厚导致切口处愈合的不是很好，有点液化，今天要做引流。38床，疤痕子宫，胎盘前置，覆盖宫颈内口，明天要做剖宫手术。39床，孕29周，胎盘位置虽然还好，没有完全覆盖宫颈内口，但是距离上一胎剖宫只有1年半的时间，子宫瘢痕处极薄，入院时 B 超最薄处只有1毫米，而且胎盘的位置在子宫前壁，正好植入在子宫瘢痕处。现在每天都在做严密监察，希望可以尽量延长胎儿在宫内的时间。40、41和42床都是凶险性前置胎盘合并胎盘植入。胎盘植入3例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减少剖宫产的原因。2000年到2008年，全世界剖宫产率最高的3个国家：多米尼加、巴西还有中国。直到2018年，我国的剖宫产率还在36.7%，而世界卫生组织给予剖宫产率设置的警戒线是15%。现在国家开放2胎，我们面临最大的挑战是产妇高龄化、高危妊娠大量增加。高剖宫产率带来的各种程度的凶险性前置胎盘。想当年我当住院医师的时候，像这样的病患，1年碰不到1、2个。现在我们的产科，如果1天看不到这样的患者，都觉得奇怪。医生，凶险性是不是就是很凶险啊？那我妈妈会不会有生命危险？小朋友不用紧张。这个名字听起来呢很凶险，但是呢，看这位阿姨，我们的黄主任，他是专门治这个病的，他在手术上从来没有失败过。哎，你们家里大人怎么没来呢？哦，我爸爸在打工，他说生的那天会来的。杜弟，这个床你管吗？田水，这个床一直是吴聪瑞在管的。吴医生不是休假1个月吗？我让杜弟管吧。田蕊，这个床不如我来管吧，我怕杜弟平时工作太忙了，忙不过来。俊孝，杜弟忙不过来，你更忙不过来了。你本来就是主治干住院总的活了，还要专门管床，这不是住院医干的活吗？护士长，既然俊孝已经说了，他有这个精力额外分担一些，那我们就应该相信他是有这个能力，他可以的。好，我去通知护士。行了，那俊孝，你自己安排吧。谢谢田主任。走。叔叔，以后是你管我妈妈吗？叫我李医生就好。李医生好，我也姓李，我叫李焕迪。你好，李焕迪。翻个身。
自己一个人照顾妈妈，是不是感觉很害怕？没关系，以后呢，叔叔跟你一起照顾妈妈，放心吧。我不同意。你不同意也得同意。吴从瑞只是怀了孕而已，凭什么剥夺他当住院总的机会啊？况且他现在已经流产了。这次流产，下次怎么办？别怪我说话难听。从我们科室用人的角度上来讲，她是个备孕者，怀孕生孩子可不是1、2天的事儿，这跟值住院总是完全不可以兼顾的。这事你应该比我清楚。我看还是等她生完孩子以后再考虑值不值住院总的事儿吧。短时间之内她都不会再怀孕了，我向你保证。哼，你向我保证？人家小两口要不要孩子，你怎么跟我保证啊？我知道吴从瑞是你的学生，这你也不能太偏向了吧？杜弟你也看到了，他努力刻苦到了什么样的地步？是不是他管床的患者病例，人家倒背如流？吴从瑞行吗？吴从瑞无论对上对下、对里对外，沟通能力没得说。经过2年规培，专业水平一直往上升。杜弟呢，沟通能力一直没有变。如果你问我1年之后谁更有可能提升到住院总的水平，我觉得吴从瑞比杜弟更有可能。行，既然你这话已经说到这个地步，我就再给吴从瑞一次机会。但是我事先得把话说清楚，现在是我们妇产科在争取更多床位的时候。刘振华躺在病床上，还在主持科室内工作，1秒都不能停歇，还拿了一个国家级的科研项目。我们这儿可一点差错都不能出啊！这次是你为吴从瑞担保，如果再有下次，我绝不留情。谢谢田主任。你在睡吗，我的喊你，我在聆听你的呼吸，嘴角的笑容那么触手可及，我多么幸运能够遇见你。小小手掌轻轻牵起，我的心中有了勇气，陪你走过所有四季更替，你的成长点滴我写进心底。我听见最幸福的哭泣，空气都变得那么甜蜜，你的眼神填满世间的善意，你是上天创造的奇迹。我听见最